Hello，大家好，我是说游君。说到2020年受疫情影响最大的行业，你们说是什么行业呢？我看了网上一些观点，他们都把餐饮业排在了第一位，但是我认为实际上受影响最大的行业是旅游业。主要有这么一些表现，因为在疫情刚刚发生全国封城的时候，景区呢是最先关闭的一个。并且在这段时间，旅游行业是任何动弹都动弹不了的。但是餐饮业就不一样，餐饮业它还可以稍微灵活一点，它可以转变为外卖的方式，然后还能实现一些创收的。就在全国的疫情得到基本控制，那么一些偏远的地方，或者说一些疫情较轻的省份呢，也陆陆续续开放了很多的景点，然后也迎来了一些团，这是一种非常可喜的现象，它让旅游从业者看到了曙光，因为大家都认为可能过不了多久，那么这个旅游业也会相对复苏，可能赶不上疫情之前的那种盛况，但是要维持旅游业的正常运行，应该是没有问题的。在封城的那段时间，很多旅游从业人员摇身一变变成了微商，不停地在这个朋友圈刷很多的这个商品信息。但是那时候大家心态是不一样的，大家都认为可能是一个暂时性的一个状态，不会持续太久。随着疫情的结束，那旅游业肯定是会，慢慢恢复，然后大家又可以投身到旅游行业当中。但是没有想到，没过几天，然后暂停跨省跨境旅游的这个消息又出来了。所以一下子让大家觉得啊，真是遥遥无期。现在的旅游从业者大多数是什么情况呢？旅行社、旅游公司可能在商量一些应对当下的一些措施，而导游从业人员现在也开始纷纷着手找工作了。有些人可能想到沿海区域进厂，有一些呢已经开始在本地做一些比较务实性的工作，比如说送送快递或者送送外卖。那这些都开始做起来了，所以我觉得人在安逸的环境当中的时候，我们也要保持一种能够随时变化的一种状态。当然，说起来容易，做起来难。我相信这段时间迷惘的人还是蛮多的，我包括我也很迷茫。但是怎么办呢？我们也还是要面对现实。现在也才开始有一种真切的体会，就说以前我们读书的时候，老师给我们分析说，那个时代的人，环境是怎么样的，然后影响他们的思想观念又是怎么样的？那时候肯定没有太深的感触，人的迷茫和社会会有什么关系呢？在此之前，我们都属于一个社会平稳，然后物资极其丰富的时代。那么我们所迷茫的只是自己的前途啊，我怎么就不如人家呀？我要怎么努力呀？从没有想过会因为一个时代、一个社会的一个某次动荡会带给你迷茫，就真的体会到了一种你需要变的思维以及变的行动的这种迫切性和必要性。去远方不能拥抱的时候，我们只能照顾目前的苟且。希望接下来的日子，我们都能够找到自己的出路，然后让这种迷茫慢慢的消散吧。